一是你和欧阳重逢，二是你们这些老友相聚，三是劫后重生。啊，是啊，劫后余生。我一登上火车就被敌人给盯梢了，跳下火车摔断三根肋骨。要不是你们几位搭救，说不定我现在已经被敌人押上刑场了。刘特大哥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，来，我们敬你。来，我也敬大家一杯。不是，举杯啊。啊啊，好，干。来，干杯，干杯。发现可疑目标，果然又是老对手，又一次在医院得手了，佩服佩服。究竟科长，那帮家伙肯定没走远，要不要扩大搜索范围？不必了，只怕你们把上海翻个底儿朝天也是没有用的。我倒想看看他们下一步会怎么做。自从离开你，经过一路的曲折，我总算是顺利到达了延安。因为工作纪律，我不能和你联系，让你受委屈了。谈不上委屈，你一走我就接受了新的任务，把云飞他们几个召集回国，与敌人的间谍特务机关打上了交道。我能想象得出来这项工作的艰巨，斗争形势很复杂，你们在上海这个日军霸占的孤岛上与敌人周旋，很不容易。这些年我确实为抗日做了一些工作，但是吃苦受累我不怕，就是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我们俩在一起的日子，心里就特别不是滋味儿。有好几次我都梦见你了。梦见什么了？梦见
段时间呢，敌人加强了电讯侦察，我们还是要严格按照预定的时间和老家取得联系。好吧，我知道。啊，欧阳他们真是有办法啊，这么快就把客人接出来了。他们啊，个个都是好手。是啊。玉玲，我是太激动了。老冯啊，啊，你别这么说，我知道啊，你是高兴。是。哎，要不要我去给你烫点黄酒啊？烫点黄酒啊？好啊，今天晚上我们得喝一盅。你呀，高兴起来就像个孩子。给他们办喜事儿的吗？怎么现在又改口了？我的意思是，婚姻毕竟是人生大事，不能这么仓促行事。再说刘涛的身体还没有痊愈，现在办婚事恐怕还不是时候吧。不是今天怎么了？我知道这老家伙想什么呢。在这想什么呢？非得告诉你吗？何必扫大家伙的兴呢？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怎么就扫大伙兴了？你看啊，欧阳好不容易把刘涛给盼回来了，大家伙呢又在高高兴兴地为他们俩准备婚事，你干嘛那么不合作？我只是说人生大事让他们自己做主，这话错了吗？话没错，可你情绪不对。志博，我知道自从你们家出事以后，你心里边一直很苦闷，欧阳呢又因为刘涛长期不在身边，心里边也挺苦闷的。长期以来呢，你们两个就这么互相慰藉着，惺惺相惜嘛。这种相濡以沫的感情我知道，我还非常的理解。哼，可现在刘涛回来了，你不知所措了，
导致你现在心里想的和你嘴上说的完全是两回事，对吧？马宇飞，我李志博是如此狭隘的人吗？我也没看出来你有多豁达呀。行了，我跟你说不清楚啊。那就别说。在刘涛和欧阳结婚之前，什么也别说。志博，云飞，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我说了他两句，他不爱听了。你说他什么了？没说什么，只不过把他心里那层窗户纸捅破了。什么窗户纸啊？他自己清楚。昨天晚上他还说要为你和刘涛举行婚礼，刚才又说不是时候。马上交给
送刘涛过桥，你们在这里等我。去吧，你们的纪律我们遵守。会吹吗你？江南一雨天，雨后彩虹线。刘涛，我就送到这里了。怎么，不是你送？江南那边的冷风一刮，上海的天气也让人心寒。冯先生，你是？我就是鸟街的人，刘涛。你就是刘涛？是啊，我就是刘涛，刚才欧阳送我过来的。啊，那真是久仰了。冯先生不必客气，我们什么时候去江南？去江南？啊，这不急吧？
冯先生，你怎么能说不急呢？我可是身负重命啊！啊，因为这些日子，江南是阴雨天呐。阴雨天又怎么了？阴雨天会引起山洪爆发，山路不好走啊。枪林弹雨都闯过了，阴雨天还怕什么？阴雨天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有人背叛了革命。冯先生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开什么玩笑？我没有和你开玩笑，假特派员先生。你说我是假的？别动，举起手来。你不要误会，我是欧阳他们送过来的，他们现在还没走远，你可以去问他们。哎，我好像听见枪声。别这么一惊一乍的。是枪声，码头方向。这回是枪吗？冯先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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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云飞，云飞，冯先生叫你，云飞，冯先生，冯先生。爸爸，云飞。
所以我不能原谅他。当时我的身份没有暴露，组织上迅速做出决定，让我离开苏州。我的孩子，你可知道那个时候爸爸的心情是怎样的？面对自己的爱人和战友，身陷囹圄，我却束手无策，甚至都不能公开地表示我的悲痛，哪怕是哭出一声来。我只能含悲忍泪，背井离乡。叶飞，我们父子之间已经有8年没有见面了吧？我记得最后一次是在码头上，你去日本，我赶来送行，却晚了一步。你当时看了我一眼就走开了。我能理解你的心情，你是在恨我这个父亲。为什么在你母亲危难关头不挺身而出？你指责我无情无义，对你母亲的遇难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孩子，原谅爸爸这么多年不能把真相告诉你，这是我们党的秘密，我没有权利这么做。抗日战争爆发后，为了和敌人周旋斗争，我通过欧阳建平把你们几个人秘密召回上海。我知道你们都是深明大义、满腔热血的有为青年，挚爱着自己的祖国。多少次我都想见见你，想带着你回苏州老家看看，给你母亲扫墓。我多想你不能再喝了，回家吧。给我。你想自责到什么时候？我让你把酒给我。你父亲是死了，可是你还活着呢。把酒给我。
我们父亲。没有。子弹取出来了，伤口怎么样？两处枪伤已经做过清创处理，看来没什么问题。哦，不过中的两枪不是来自同一个方向。不是来自同一个方向，而且还不是同一支枪发射的。好，拜托了。那好，我们回头再联系，我先走了。